上一次呀，小编讲了王子，这次咱们来说说强风吹拂中下山的神阿雪。坐好，香根山岳显天下，出发。阿雪也是家长口中别人家的娃的存在呢。大学时就一次性通过了司法考试的狠人，这个考试啊，小编不太了解，只是知道很难考。有知道的朋友可以评论区留言告诉小编一声哟。大四即将毕业的他，本打算好好的浪一浪，过放纵的生活，满足一下自己多年学习的辛苦，所以经常就穿着西装出入俱乐部，其实就是酒吧了。可惜啊，即使聪明机智的他，也不知道在他进入竹青庄入住的那一刻，他就已经踏上了灰二的贼船。当然，一开始他面对灰二的邀约显得不屑一顾，而且内心是极其抗拒的。他也是9个人里面最不好攻克的一个，因为从他的性格来看，阿雪是很理性务实，做任何事都讲究目的的一个人，而且他自己并没有想通过香根一传的比赛来获得什么。其次，这也不能给他带来直接且明确的好处，尤其是他已经通过了司法考试，未来的职业道路已经是一片光明了，不像神童、双胞胎兄弟和 King 一样都有着自己的想法，亦或者参加了对自己找工作有所帮助。他是被强迫拉上车，不情不愿的那个人，而且因为妈妈改嫁的原因，导致他自己的内心有所封闭，始终不能跟同伴们打开自己的心扉，这也是一个原因。不过这个心结到了后边，也是阿雪能够如此牛逼的一个促进剂。容小编我先卖个关子，随着灰二的计策攻陷了1半多的人，其他人即便不想去，也开始有所动摇了，慢慢的去感受。一开始虽说阿雪嘴上一直反对，但是每天早上的跑步热身从来没有缺席过。除了刚开始因为去俱乐部没来，不过大家懂的都懂哈。随着时间的推移，竹青庄越来越充满了活力与温暖，也开始变得更像是一个田径部了。这样的改变也在逐渐的感染阿雪，尤其是发现了尼古学长的秘密之后，他更是对训练认真了起来。当然，这也和灰二一直的坚持有关。阿雪在和灰二的交流相处中，逐渐被灰二一直积极向上的态度所打动，他开始思考跑步到底有什么神奇的魔力，竟能让这么多人一往直前，所以他想去探究探究。之后，阿雪还学习阅读长跑方面的书籍，想通过科学的训练方法来提升自己，并且由于阿雪以前是剑道部的，甚至还参加过县级大赛，所以阿雪也是有底子在的，不像是王子一样的小白，这也给他们打下了坚实的基础。慢慢的，阿雪接受了去参加香根一传的这个事实，并且去付出100%的努力。在香根一传比赛开始前，阿雪和神童都做了许多的准备工作，还查看了一起在6区参赛选手的成绩。这个反应足以说明阿雪从内心深处认可了自己是参赛选手的身份。最后的高光时刻就是阿雪在比赛中的表现了，即使面对下雪的天气，道路湿滑也不曾胆怯，她一路上勇猛向前。在路上，她遇到了给她加油打气的妈妈，那一刻阿雪身上的心结打开，开始了成神之路。她毫无保留地冲向前方，即使她这种跑法极有可能对自己的身体有很强的副作用，她也在所不惜。最后她更是只差2秒就能拿下区间奖。有网友说，如果没有阿雪看她妈妈的2秒，她绝对能拿下区间奖。但是小编想说，如果没有阿雪妈妈的加油鼓励，她是绝对跑不出这个成绩的。毕竟在这个赛事中，亲情、友情、爱情都是合法的兴奋剂。在此，小编想说，人生路上不管遇到了什么艰难险阻，家人朋友始终是你的后盾，他们能给你无尽的勇气。最后的最后，说出我们的口号：纵有疾风起，人生不言弃啊！